我在业界已经超过20年的历史。你如果也喜欢冰箱的话，我可以帮你介绍一下。哦，哪一台做出来的冰块会很坚硬？很建议贝卡冰箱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层板呢耐重，非常的耐重，都是玻璃50公斤以上，50公斤哦，哎一只火鸡进去都 OK， 2只火腿都 OK。半条牛可以放进去，半只羊啊。对对对对。哦，陈老哥在业界20几年了，那还有什么冰箱可以推荐的呢？我跟你讲，买家电就到爱买复兴店找超哥。